大家好，我是金钟最佳男配角柯震东。哎，呜，好快乐哦，可以用这个称号。哎，真的非常恭喜你，我刚刚在后台为你尖叫，第一次入围金钟奖，就可以把金钟奖带回家。嗯，哎，我入围两次都还没有什么结果。嗯，哎，到底拿到的感觉是什么？它其实蛮重，很重。然后我觉得最主要是金钟很棒的是它有奖金，而且我听说不少，所以我希望接下来的入围者，对，各位都有机会可以把奖金拿回去，它可以做商务舱的一个等级的奖金，对，有六位数嘛，好像不错，啊，对，哇，哎，那，哎，其实我还是真的蛮希望自己未来啊，有机会再入围，啊，我觉得应该要沾一下他的好运。你看到，哦，离他很近的人都会得奖哦，詹子萱是不是离你在戏里面很近吧？哦，蛮近，他真的跟我离我蛮近，对，所以哎，啊，好好好，够了够了，詹子萱也没那么近，好好好，大家好，我是蔡昌宪。大家好，我是金钟最佳男配角柯震东。哎，呜，好快乐哦，可以用这个称号。哎，真的非常恭喜你，我刚刚在后台为你尖叫，第一次入围金钟奖，就可以把金钟奖带回家。哎，我入围两次都还没有什么结果。哎，到底拿到的感觉是什么？它其实蛮重，很重。然后我觉得最主要是金钟很棒的是它有奖金，哎，而且我听说不少，所以我希望接下来的入围者，对，各位都有机会可以把奖金拿回去，它可以做商务舱的一个等级的奖金，对，有六位数嘛，好像不错，啊，对，哇，哎，那，哎，其实我还是真的蛮希望自己未来啊，有机会再入围。我觉得应该要沾一下他的好运。你看到，哦，离他很近的人都会得奖。哦，詹子萱是不是？离你在戏里面很近吧？哦，蛮近，他真的跟我离我蛮近。对，所以，哎，啊，好，好好，够了够了，詹子萱也没那么近，好好好，对对对对，好好。好兄弟剖姐，不要紧。现在哦，要看的下面的男主角现在很紧张，我们不要再拖他时间。哎，等一下。你的那条啊，不是，你的幸运小物有带在身上吗？还带？有，还是带，他不可能离开我。你要不要借一下某一位男主角，看有没有人想跟你借？基于私心，小美哥，你要这条吗？要吗？好不好？我希望等一下可以在后台帮你穿。